我不想用硬来的方式，捏住捏住，有没有？黏耳哎！尺度变，阿宝面前放话，硬字许维恩，捏住有没有？这个不用拔掉，这个直接播出来。哎，不行啊！阿 K 的几支吹好绿绿啊，身经百战的阿宝都听不下去啦。史上唯一同月同日生的双金主持人，真的哇！阿宝跟 Kate 今宣布联手主持台北在嗨新年城跨年晚会，台北卡司有 B 周汤豪、叮当、国民长孙卢广仲等，会上王子娇、露露师徒党主持的桃园跨年有姐姐谢金燕开场，外加韩星 Jessica， 所以我都很期待了，我自己也蛮期待的。我刚也是想同样的事情，你会穿衣服吧？我会穿，脱你就不是 King 了啊！我跟你讲，真的不要被记者煽动，我现在已经学会了成熟，就他刚害我啊。他说：“哎，我以前都是跟宪哥站在一起，然后今年你把宪哥挤掉了。”其实说实在，这都是私底下讲的话，我没有想到他们在公开场合说出把宪哥挤掉，因为真的宪哥都是他说的啊。我跟你讲，这根本就不是，你知道吗？这是因为宪哥，我想你了。宪哥要陪家人，他就想说，有一年可不可以不要那么忙，然后陪陪自己的女儿，陪陪自己的儿子。所以不是因为宪哥太贵，所以。绝对不是啊，对啊，就是觉得宪哥，我跟你讲，他就是想要好好陪家人的。是说要主持跨年，就等于不能陪另一半。我的另外一半跟你的另外一半安顿在同个地方，然后跨年结束之后，他们就变成另外一半。没有开玩笑，开玩笑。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自己是不是想要跟他保成为另外一半这样子？其实也不会，因为其实啊。对啊，怎么会？怎么会有？我这么德高望重，他这么尊敬我，偶像啊！你偶像，你的每一张专辑，我以前都买过，我发誓，对啊。快那个什么？我觉得他心机很重，就是为了抢镜无所不用其极。谁戴绿帽叫心机重？谁想戴绿帽啊？你没事的，你 OK？ 对啊，你没事的， OK 你 OK， 很安全，很安全。我先打个电话好吗？那么有把握不会跟许巍分手？我没有把握，我真的没有把握。所以宪哥讲，我只是说我不会，我尽量不会让这件事情发生这样。这个宪哥还蛮好。不会啦，我觉得我是一个。比较会多想的人，因为我不想用硬来的方式捏住，有没有？捏耳哎，这个不用拔掉，这个播出来，不行啊！你想生什么星座？六月，我想生双鱼座啊。所以他已经算过了，我想生双鱼座，他自己也算过，大概就是六月的时候，所以明年夏天加油喽。天蝎座也可以啊，所以我现在差不多了。就笑一笑。